我是来和亲的。太子不是已经被废了吗？不喜欢的规矩要学。小风，不喜欢的人，不管下一任太子是谁，你都是我们李朝唯一的太子妃，也不得不嫁。太子之位这么凶险，是不是每一个上来的人都是踩着别人的鲜血上来的呀？皇子，掌灯铁蛋这绝对能将丹池一举拿下。你是小风的师父，他最信任你。师父已经为你找到了全天下最好的男子，你带他和五皇子见上你不知道我是谁，再想办法让他带五皇子去找铁蛋王长。我是西周九公主，我父王是西周的国主，阿翁是丹池最厉害的铁蛋王。深思量，梦又长，却总是聚散。刚才你丢了，我恨不得把我自己也丢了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好像喜欢上你了。非我丹池族人进入丹池国境，必须蒙眼前行。小五是我的恩人，我们就收留他吧。我希望你不被任何事情束缚，我希望你这辈子可以自由自在，无牵无挂，快快乐乐，随心所欲。等我回来，我一定会带你平安离开这里的。小虎，快回来！顾相武不姓顾，他叫李承隐，是中原皇帝的第五个儿子。顾小五他母亲姓顾，是我的亲姑母。我们所做的一切，都是为了助他夺得太子之位。孩子，快逃！你害死我阿翁，迷死我阿女，逼迫我阿弟，现在还把我带到这儿。李承隐，你做的肮脏事还不够？你别做傻事儿，我求你了，好不好？生生世世，我都要永远。穿的时候，真的可以忘情忘义，忘记一切。我总觉得他身上有种熟悉的味道，却一时间想不起来了。我们是不是之前认识啊？你以为这个位子是万人敬仰吗？不是的，这是个众矢之的。李承言，其实我不是见你第一眼就讨厌你。过来，那可曾许过愿望？不妨再许一个。第一件事，我要让你替我捉100只萤火虫。这有何难？没过多久，
就听闻了你攻打丹痴的事情，我真恨不得一刀杀你，我恨你，可是我更恨我自己，我恨我自己下不去手，我恨我自己好像有一点点喜欢上了你。我答应你，永远把你捧在手里，藏在怀里。你和阿猫都是这个世界上对我最好的人。自从你回来，就一直逃避身份，逃避你身边所有的人。心，你逃得过自己的心吗？可有我半点位置？我只爱他一个人。他到底是谁？这是最后一次机会。小燕，你快停下来！快停下来！你快停下来！我的故乡。我真羡慕你，忘掉了的事情可以再也记不起。这次我真的要忘了。我不准你死在这里，李成烨。我会是你永远忘不掉的人吗？夜未央，星河独留。